用强不用做矫正，你们所说不言不顾，团结在我心丰富。第二站，因的声音无通听见，纯真被我高天边，因的眼无可对老吧，主的天老安平吧。好，咱过来第二节。537。请咱安静心来敬拜。
着对上主唱新的歌，全地拢着对上主唱歌，着对上主唱歌，称赞伊的名，着日日宣布伊拯救的好消息，着对万国宣扬伊的荣耀，着对万民讲起伊伟大的作为。咱来吟诗阿罗上帝，圣诗200首，天顶讲起上帝荣光，请起立。天天讲起上帝荣光，用传播用出小声，你民无所不给无辜，传出在百姓丰富。因为听伊无通听见，尊敬天无高天边。因为眼目高台传播，主为你他安丢邦。上帝如何高洁照明，互人新鲜的活天。伊的眼睛确实有眼，互人听了有知性。我主上帝情的歌声，会互人心生欢喜。专念上帝纯洁命令，会互人目睭光明。我主上帝经过手段，恳求你来救赎我。我罪所讲，我心所想，愿你将来万平。请坐。即是咱来祈祷。天父上帝，今日是大港节的第一主日，阮自持伫你的圣殿来敬拜你，感谢你的恩典，照着你美好的救赎计划，将你的独生圣囝赏赐互阮，互阮有永远的平安。也求主你提醒阮，爱随时做好准备，听候救主搁再临。天父啊，阮也特别为着咱的国家来祈祷。台湾时常面对中国要发动战争的威胁，互台湾百姓的心中真惊吓。主啊，求你做阮的瓦靠，互两边国家的执政掌权的领导者有属主的智慧、谦卑以及人民人的心，会当和平处理国家之间的代志，毋通为着个人的利益，影响着社会的安稳。阮也为着发生伫香港鸿福苑大楼的大火来祈祷，求你特别看顾伫火灾当中失去亲人的家庭，有受伤的人，嘛有受损害的人。主啊，求你怜悯所有受苦的人，用你温暖的双手来安慰因受伤的心灵。也求主的圣神时常保护、看顾教会所有的兄弟姊妹，特别是为着黄宗胜弟兄、温慧子姐妹、林文科弟兄、张永福弟兄、朱玲夏妹姐妹来祈祷，愿你的圣神甲因同在，看顾因的需要，医治因身体的病痛，赏赐平安互因。主啊，阮也将今日的礼拜交托互你，恳求你的圣神甲牧师同在，互阮会当照着你透过牧师的讲道中得到帮赞。愿安尼恳求祈祷是奉主耶稣基督的圣名，阿门。天光吹响地上帝，圣叫圣神赞美上帝，早已在现在的地，将来也永远的地。
咱来启用文15篇，也是诗篇51篇。咱做伙来启用。上帝啊，你的听袂改变，求你怜悯我。你有丰盛的爱，求你撤销我的罪过，求你洗除我一切的罪孽。洗清我的罪恶。我知家己的过失，我的罪恶不时伫我目睭前，我有得罪你，只有得罪你，我被你看做邪恶的代志，所以我受你审判是当然。受你责罚是应该。我伫母胎就有罪，出世迄日就是罪人。你意爱是内心诚实，求你教示我，互我心内有正正的智慧。求你洗除我的罪，互我清气。求你甲我洗清气，互我比洗较白。求你互我听见欢喜快乐的声，互你拍碎的骨头通欢喜快乐。求你毋明无看我的罪，求你撤销我一切的罪恶。上帝啊，求你为我创造纯洁的心，求你使我心搁忠诚的心灵，毋通赶我离开你的面前。毋通对我收回你圣的神。求你互我通定心享受你救恩的欢喜，互我的心灵愿意顺服你。我要将你的道路指示罪人，互犯过失的人通归向你。拯救我的上帝啊，求你免除我的死罪。互我通大声称赞你的拯救。主啊，求你开我的喙。我要称赞你。你无爱生礼，若爱我欢喜献。我若献烧化祭，你嘛无欢喜。上帝啊，你所爱的祭是痛悔的心灵，忧伤痛悔的心，你欢喜接纳。这是咱来领受上帝的话，记载伫雅各书第1章第16节到第18节。我用现代台语和日本来读。亲爱的兄弟姊妹，毋通受欺骗。一切美好的赏赐，甲一切完全的恩赐，是对天顶光明的源头所赐。伊无改变，嘛无天体转世所引起的影。伊照家己的旨意，用真理的道来造咱，互咱伫受造的万物中有上重要的地位。愿上帝的话成做咱的帮赞。这时，周四小组要带咱来学习上帝，因所要吟的诗歌是《爱我愿意》。像你光芒，温柔又
以找水的歌声，诚做芳芳的坐到上帝面前，得到主的欢喜。今日要为咱证道的是本堂的林耀新牧师，伊所要分享的题目是通往十全大福的5个关键药方。来，下载平安。感谢周氏小组今仔日带咱用着“爱我愿意”这条诗歌来带咱来敬拜上帝。伫咧这个诗歌一开始，伊的主题就讲“爱我愿意”。这嘛是咱做一个基督徒，咱真正需要透过咱伫遐领受上帝听了，咱需要上帝来回应的，互咱真正会通毋是干那领受上帝听，咱是真正欢喜愿意来将咱所领受的即个听来安尼，若咱得到浇灌，咱也会通伫迄中间。伫咱的生活中间来见证主对咱的听，互人也因为咱来得到搁较侪迄个对上帝来的祝福。今仔日是大港节第1主日，伫咱的周报内面咱有安尼印着即个大港节，咱要点到即个大港节即个第1期的拉条的即个意思，咱家己来看。那也照着即个安尼讲点到即个大港节即个第1期的即个拉条，教会的这期就搁开始另外一个新的一轮的即个循环的即个咱讲迄个年吼。教会历是对大港节第1主日开始吼，咱是因为伫咧等待安尼即个主的降生的即个过程内面。咱安尼就安尼伫遐来过着每一年的即个安尼，咱不管是对伫一直到圣诞节、主显节，一直到大斋节期后来，甲进入到伫即个中秋节、过活节了圣神降临节了，搁怎搁进入到即个即个常年期，安尼是规个教会历。那伫咧咱今年即个循环咱进入到即个甲年，也就是讲若是伫咧甲年，若要照即个教会历的即个经文，咱就是会主要会讲伫咧即个马太福音的即个部分。所以咱若是看教会的迄个教会历的迄款迄个读经的进度伊主要伫咧福音书的部分，就是用到马太福音的部分，其他还佫有有4段，除了福音书以外，还佫有批信，嘛有旧约，甲着即个诗篇的即个咱讲圣咏的部分，这要互咱透过咱伫咧安尼等待主的再临的时阵，咱会通准备好势。咱伫遐来安尼带着愿望来等待主耶稣的即个再临，但是牧师要用到另外一个角度来看待即个大港节，咱若是只有干那伫咧安尼等待，乃是咱会通伫遐来宣扬咱所领受即个上帝的祝福。所以咱伫咧前2遍，咱有分享到即个。实传的即个大福帖这是咱教会咱家己印的即个内面有即个10大的即个祝福。咱伫咧即个10大的即个祝福内面，咱上主要是要邀请咱的遮个福音的朋友，咱尤其是咱真侪时阵，咱拄着人，不管是伊是咱的亲人，是咱的厝边，伊伫咧当伊伫咧讲起着伊生命内面所拄着的迄个艰难、挑战甲困难的时阵，真侪时阵咱毋知影要安怎来人来讲，咱嘛毋知要安怎来帮助伊，咱会通借着每一个人，咱也拢会通安尼将即个十全大福的即个帖即个帖伫咧咱的干事遐你会用自由家摕，免钱的你知影这一本要用偌济钱无？
一本爱45块啊。嘿，因为彩色印刷吼，但是咱每一本咱期待会通照着安尼来将上帝祝福临到伫因的身上，期待因得领受上帝的祝福，互因透过咱安尼。当咱伫咧看见因的迄个欠缺时阵，咱就将上帝祝福来临到伫伊。所以，即个十全的即个十全十美的即个大福帖内面，总共有10帖，吼，要10个祝福。咱期待遐每一个人，伊期待伊得到什物款，伊有什物款的欠缺，咱就为伊伫迄中间来为伊祝福。咱所需要做的就是咱做咱应该做的，做简单的代志，就是咱为伊祝福。至于他能不能得着上帝的祝福，那是他跟上帝的关系。所以咱需要，咱就是咱邀请伊，咱来知影讲，即个帖毋是亲像伫咧民间的信仰的迄个帖，搭伫咧门口的，也是伫咧窗仔顶的迄个符啊共款。咱是要带着一份天父上帝的迄个邀请，来用着天父上帝安尼迄个。为伊所备办的迄个祝福，咱就来临到伫伊。所以咱一开始的时阵，咱毋是伫遐是开始就邀请伊来进入伫咱的信仰内面，因为要改变一个人的即个宗教迄是困难的。但是咱期待的是，伊会通领受到一个新的生命，佮即个新的生命是毋是伫遐讲履行宗教的即个义务，咱是要邀请伊去经历到迄个。天父上帝要赏赐互伊的迄个疼，互伊伫咧迄个疼的内面，甲上帝相拄。所以咱会通透过咱不断伫遐来伊来伊的欠缺，咱就伫迄个中间来为伊祝福，咱就会通伫遐看讲伊期待伊会通得到平安的，是伊期待病得到医治的，伊期待伊的爱情会通得到如意的。咱就伫迄个中间为伊的祝福，伊的家庭，若伫迄中间即个时阵，伊有侪的遮个家庭的遮个纠纷，咱会通伫迄中间来为伊来祝福。咱伊也期待伊通人缘会通安尼会通真好势，咱就来伫遐来为伊祝福。伊期待伊的事业得到成功，咱就伫遐来为伊祝福。咱甲伊祝福，无保证伊马上安尼事业得到成功，但是咱期待是咱为着伊的祝福了。伊甲上帝开始有一个建立即个好的关系了，伊的生命得到改变，伊就领受着对上帝来的祝福。伊的生命得到改变，伊不管伊伫咧逐方面，上帝就要来引带伊，来保守伊，互伊所行所做，拢得到凡事得到亨通。所以，咱只不过是干那是一个起点，期待因会通伫咧迄个中间。来安尼照着领受上帝祝福，因的生命得到改变，因伫咧甲上帝相拄了，因若咱安尼讲，咱得到上帝祝福，搁咱成做迄个万人，因为咱得到福气的人了，互这个福气会通安尼临到伫咱所接触到的每一个人。所以这就是咱规个即个十全大福帖内面所讲着。但是煞接牧师要甲大家人分享的就是，咱伫咧即个使用即个十全大福帖的即个真关键的要方，就是要安怎？这是一个改变生命的真理，就是上帝为咱所备办的即个祝福，是一个会通讲，那亲像一套真完整的迄个自来水的系统。我特别请 AI 帮我画图。这就是 AI 帮我画的图，咱要安怎对这个水库到伫这个净水厂了，经过着咱的像讲这个社区的这种水塔了，伊摆到伫咱的家庭，伫咧咱台湾，咱拍开水道头，这个清气的水就安尼哗啦哗啦，安尼就安尼流出来。其实咱有真侪咱看袂到的所在，其实有真庞大的即个水库得到遮个水源。甚至即个水库了，佫有即个绵延
很长的这个水管底下来输送这个水，这个水流啊，到伫这个净水厂的所在，啊，底下来过滤杂质。所以福音嘛同款，上帝最后早就已经为咱备办妥当，但是上关键的是，咱是毋是有愿意伫遐来安尼接受，还是讲去接通，这个属灵的这个供水的这个系统。所以咱会通安尼，当咱若愿意来接这个属灵的这个供水系统的时阵，咱就要领受对上帝来迄款安尼祝福。罗马书这个第8章内面讲上帝既不顾惜自己的儿子，为我们众人舍了他，岂不也把万物和他一同白白的赐给我们？上帝伊的恩典是伫咧创世的时阵就已经享受伫咧迄个所在。问题是咱要去领受啊无？今仔日牧师要照着这个5个药方，要来甲大家人来分享这个互上帝这个实权的这个大福，会通真实来流入去伫咱的生命，也会通透过着这10个这个药方，咱若领受上帝的这个十全大福，咱也会通伫迄中间来将这个十全大福来安尼，毋人来宣扬、来宣讲，也会通来将这个上帝十全大福来安尼临到伫咱所接触到的每一个人，互因真正会通领受上帝的祝福。但是因要领受上帝的祝福，一个真要紧的就是第一个，因需要认捌上帝。上帝是咱会通讲是咱生命中迄个福气的即个水库。咱会用想象，如果今仔日咱咱讲期待得到祝福，但是咱的迄个祝福，若讲迄个水源接毋到，迄代志真大条。安怎大条？今仔日如果即个水库，即个水管，毋是接伫咧水库的，是接伫咧堰塞湖，会发生啥物代志？水袂通袂过来堰塞湖水无过来。所以上帝是咱生命中的迄个福气，伊是迄个万福的源头。所以如果无有迄个水库，安尼即个自来水的即个系统，敢有法度运行？当然无法度。雅各书第1章讲伊讲各样的美善迄个恩泽跟各样的完美的赏赐，都是从上头来的，从众光之父那里降下来。所以咱第一件代志，咱需要去认捌即个源头，认捌咱的上帝，认捌这位创造主这位创造天地主，伊伫咧起初的时阵，上帝创造天地，伫创世纪内面已经讲起着，伊是迄个伊毋但是创造天地主，佫是创造你我的主。所以伊是伫咱的生命，咱所有的行动存在的这位主。所以咱伫遐认捌咱的上帝的时阵，就是将咱的规个咱的心。连到伫迄个真正迄个福气的源头。如果咱若毋捌即个创造宇宙万物的主，毋捌真实认捌伊的时阵，咱就那亲像去断了迄个线的迄个电器。电器好好奇怪，但是那会无作用。一种的是无插头无插的，一种是啥？电线断去去塌掉的无法度通，无法度通。同款，咱若无认捌咱的上帝的时阵，因为咱迄个上帝祝福就无法度发挥应该有的迄款安尼的功能。直到咱领受袂着上帝的祝福，所以真要紧，咱需要清楚咱的即个万福源头到底是啥？伊毋是迄个堰塞湖的上帝，伊是迄个水库的上帝。第二个药方是咱需要去承认咱的罪，去清除咱生命内面的遮的迄个种渣滓或者遐个阻塞物，爱清咱的迄个水管。即讲你对水库来到位，
就算讲即个水库安尼安尼，咱讲迄个储存充沛的这个水量，但是迄个要接去水库，要去到伫净水厂净水厂的即个水即个管，伊去互即个土石去甲伊踢掉咧，即个水敢有法度流到你的厝？连到伫净水厂就无法度。但是咱若有法度将即个踢掉咧，即个即个福气的即个阻碍来甲伊清开，安尼的时阵，咱就有法度去领受对上帝来的迄款安尼的祝福。搁即个踢掉的福气，迄个拦阻，就甲亲像迄个咱甲讲的迄个土石流共款，将咱的迄个福气将来甲咱阻挡掉咧。所以主耶稣伊就是迄个咱的迄个要清掉咱的迄个阻碍，即个拦阻因为罪是咱的迄个福气的迄个整个的迄个拦阻的来源，是咱甲上帝甲咱隔断咱甲上帝关系的迄个阻碍。所以以赛亚书第59章内面讲起讲安那，伊讲但你们的罪孽使你们与上帝隔绝，你们的罪恶使他转脸不听你们。咱的罪抵到若上帝伊的面，安尼讲反面无要看咱，搁安咱的祈祷伊嘛无要听，抵到咱领受袂着上帝的祝福。迄个罪的原本的意思是啥物货？罪原本的意思是，当咱伫咧射钱的时阵，咱迄个咧射弓箭，迄个无射中靶心呐，就是咱的性命无对焦在我们的主、我们的上帝的面前，抵到咱偏离上帝的标准。咱伫咱的生活内面，咱有真侪标准，咱毋好叫讲咱今仔做一个基督徒，咱就已经换伫咧上帝的标准无。咱真侪时阵，咱犹原阁继续用到咱家己的标准伫遐咧行代志。罪的本质就是自我的中心，是迄个安尼换伫咧咱家己的迄个角度内面，咱并无互上帝做主做王。所以咱需要的就是亲像即个罗马书内面所讲起的，讲因为世间人世人都犯了罪，亏缺了上帝的荣耀。因为咱若抢夺上帝荣光，上帝互咱一个讲清除即个祝福、注射即个福气的即个办法，就是爱咱怎样？爱咱悔改，透过咱安尼。愿意来承认咱的罪，咱伫迄个中间天父就伫迄个中间来等待咱愿意来看见咱家己的性命的状况，咱伫遐来承认咱的即个罪，伫遐就咱的天父上帝，伊就要用伊的疼来甲咱拥抱，就甲亲像咧路加福音内面的即个迄个。慈祥的这个父亲同款，这两个安尼一个是浪子，但是大囝咧，一个是伫咧外口咧流浪，大囝是伫咧厝内咧流浪，拢同款，因为违背天父什物，无了解天父什物。当咱欢喜看见咱家己的即个生命的状况，咱欢喜来承认咱并无对焦在我们的主的时候，咱愿意将咱的主权交予咱的主的时阵，咱伫遐，咱就要领受上帝对咱的拥抱，伊要搁一摆来接受咱，来赦免咱的罪。第三个要方就是咱需要接受耶稣，将即个福气的即个管道。借着耶稣来甲咱打通，因为主耶稣咱会用想象讲，咱的迄个水库，已经水满满，水管嘛已经拢畅通啊。但是咧，咱需要借着即个净水厂，将即个水来甲伊净化处理。主耶稣就是即个属灵的即个净水厂，伊是迄个福气的迄个通路。借着主耶稣，咱来
咱会通甲是上帝来安尼国和。所以，伊是咱甲上帝迄个和好的迄个桥梁。使徒行传第4章内面讲安那，讲除了他以外，别无拯救，因为在天下人间没有赐下别的名，我们可以靠着来得救。所以，咱需要借着主耶稣来清除咱生命内面的这个渣滓，互咱真正会通安尼来领受对上帝来的迄款的福气的迄个源头，来得到上帝的祝福。是安怎需要主耶稣？因为伊是上帝，就是囝。约翰福音讲，道成肉身住在我们中间。搁安那，伊是迄个无罪，所以彼得前书内面讲他并没有罪，没有犯罪，口里也没有诡诈。所以，咱的主耶稣，伊的性命是迄款安尼是清气的，是无点无妖面的。所以，伊的性命会通来承担咱的罪，来清除咱的性命内面的这个罪跟渣滓。佮伊是安那？伊是为咱死，伊为着咱的罪来死。照圣经讲，基督为着咱的罪来死，所以伊有对死来告我。所以伊是安怎会通成做即个福音、即个祝福的管道？因为伊对死告我了，伊若无告我，咱的信就拢空空。所以，咱需要借着主耶稣伊的安尼，即个管道来清除咱的生命内面的这个渣滓，互咱会通安尼借着主耶稣从咱生命内面的这个安尼无属上帝、无下主的、无下天父的心意来一一来甲伊排除。所以，咱就有法度去来安尼，互上帝的福气来临到伫咱的身上。佮安怎？即内面一个真要紧的十字架的即个奥秘，就是因为咱原底咱欠的是迄个罪债，咱原底迄个罪债是抵到咱所得到的，就是只有死亡。但是主耶稣伊为咱来付清咱所有一切罪债，所以咱会通抵到，互咱有法度甲上帝来和好，所以咱就伫迄中间安尼，伊毋若付清，搁安那，伊互咱的罪来得到赦。所以咱接受主耶稣的迄个真要紧的意义，就是咱安尼，既若接了伊，咱接受主的时阵，就安那，咱就成做上帝的儿女。所以，当咱接受主耶稣了后，咱承认伊是咱的救主，咱就伫迄个中间尊伊成做咱的生命的主，咱就进入迄个生命甲生命的关系，咱甲上帝进入迄个生命的关系，咱会通抵到咱甲上帝和好。所以主耶稣是咱迄个当咱接受主，伊成做咱迄个规个要领受上帝的福气一个真要紧的关键，就是咱会通借着伊来清除咱生命内面的这个渣滓。过来真要紧的就是第四个要方，就是咱需要伫迄个中间透过咱的迄落爱有心内的迄个相信。咱会用想象讲，今仔日即个水塔搭已经清气好势，已经咱拢已经安尼清搭水嘛，已经送到咱的厝。如果若无，咱用想象今仔日真侪，尤其咱去到原住民的部落，咱捌看过迄个部落，因是毋是用迄个引水管引到他们的家里？因为这个水拢免钱的所以因怎将即个水，拢只有嘛无水塔但是一直哭哭流，有无？恁有看过捌看过安尼无？但是安尼，咱用咱一般咱来看的时阵，即个福气是毋是就安尼一直流掉去？咱需要有一个福气的即个储存，需要将这福气来甲伊储存起来。信心就是咱生命内面迄个属灵的水塔，咱伫遐不断伫遐累积咱对上帝的信，咱就伫遐来承接、来储存
上帝的这个福气的容器。所以咱需要知影什么是信心。信心哦，希伯来书讲，信就是怎样所盼望之事，有把握；对未见之事有确据。就是咱代志还未成，但是咱已经相信，咱有迄个信心，讲这件代志当上帝要成啦。所以咱会通了解讲，信心是啥？信心就是相信上帝话是真的，愿意将咱家己来交予伊，是伫咧看袂见的时阵，咱犹原继续来持守。所以咱就是讲，咱伫遐相信讲，就算讲咱所求的，咱当代志还袂成，但是咱相信上帝要成这件代志，咱就伫迄中间领受上帝的祝福，佮咱相信这个祝福。的确要临到伫咱所为人祈祷的、为人祝福的，所以咱所领受的是迄个叫做因信称义安尼即款安尼一个信仰。伫咧即个真理内面，伊一个真要紧的就是，亲像安尼以弗所书内面讲起着，你们得救是本乎恩，是因着信，而这并不是出于自己，乃是上帝所赐的。也不是出于行为，免得有人自夸。咱的信仰内面一个真要紧的，就是因为咱相信，咱相信，就上帝恩典就临到伫咱，毋是出伫咱家己，乃是上帝恩典。真侪时阵，咱伫遐安尼就讲咱的事业真成功，咱家庭真和乐。有的人就伫迄中间来自夸讲，你看这拢是我家己安尼所做，无去想着讲，这若毋是上帝恩典，咱伫遐来自夸，到尾上帝若将这个来甲咱收去，咱就啥物拢毋是。所以迄个一个真要紧的，就是信心爱放伫咧头前。当人愿意来领受上帝的祝福，一个真要紧的就，你需要将信心放伫头前。咱相信上帝的祝福要临到伫咱。搁过来咧，咱信上帝，咱的性命伫迄中间来改变。咱伫遐甲上帝相拄，咱就有一个好的行为。迄个行为毋是咱伫遐安尼讲，咱的迄种咱讲做作，是讲咱伫遐挑故意做的，乃是出伫咱的性命，因为咱性命改变，咱欢喜来伫迄个中间，来伫遐来做迄款安尼的改变。所以咱需要透过着咱头拄讲的第一项，咱伫遐来认捌上帝，咱伫遐来承认咱的罪，搁过来咧，咱需要伫遐来接受耶稣，搁来心内相信。了，一个真要紧的，就是咱领受着这个了，一个真要紧的，咱需要就是迄个水库，已经拢đầy满，迄个水桶水管嘛拢已经拢通清去啊，水搁嘛已经拢安尼甲咱清气好势啊，水塔面嘛đầy满，但是如果咱若无将咱生命内面的这个水龙头来甲伊拍开，水敢会流出来。所以，迄个祈祷就是迄个水龙头，这个福气的这个出口，是迄个来启动祝福的迄个会通流进来的一个真要紧的关键。咱今仔日咱真侪时阵，咱伫遐咱拢知影，但是咧，咱却无法度来领受到，讲你们求是啊，你们不求了，你们得不到是因为你们不求，你们那个求也得不着，是因为怎样？你们妄求。所以咱需要第一项，咱需要开嘴，咱若甲上帝，咱的心甲上帝安尼样对齐，咱所求的就无不亨通。
所以，迄个祈祷的本质内面，一个真要紧的，就是祈祷其实就是甲上帝讲话，安尼那尔就是遐尔简单。所以，你用想象，你甲老爸讲话，你甲你的老母讲话，敢有需要作文？你有需要伫遐安尼长篇大论，还是有很多的这个美好的词句啊？无？你应该是真简单，甲着你的老爸老母讲话，咱甲上帝讲话，敢毋是就是遐尔简单？祈祷是真诚的对话，毋是迄种那种安尼讲那种什么迄种物质的交换，吼，是迄种敞开的迄款安尼迄个交流，是一种信心的迄个宣告。所以咱透过咱安尼愿意来开喙。上帝的福气就要来临到，所以伫咧这个马太福音第7章内面你们祈求就给你们，寻找就找到，叩门就给你们开门。搁雅各书内面佫讲起，就讲义人祷告所发的功效是所发的力量是大有功效的。所以弟兄兄弟，今仔日咱安尼就是咱。开启这个水龙头的这个时刻，今仔日就是咱伫遐来开喙祈祷，来领受上帝福气的一个时刻。所以咱会通想象讲，咱头拄咱所分享的，咱需要将这个这个5个药方，咱需要给它连成一线。这5个药方缺一不可。如果咱无认捌上帝，咱所接到迄个祝福的源头，就接了唔对去。看来咱需要去承认咱的罪，才有法度来清除咱生命内面的这个障碍，互咱会通安尼唔拿接对了这个管子，搁会通将这个管子会通安尼源源不断流到咱的生命内面。搁来，咱真要紧的，咱需要接受耶稣，因为耶稣是这个福气的这个通道。若无经过伊，经过主耶稣来净化咱的心，咱无法度去承受上帝祝福。就甲亲像牧师之前捌讲起，迄个要享受你的祝福，咱若无诚做迄个有福气的人，搁较大的福气，咱嘛无法度领受。搁来真要紧，如果咱若无心来相信。咱伫咧祈祷的时阵，咱伫遐心内还佫做伫遐丢除，甚至伫遐讲他即个祈祷他有效无？咱伫遐犹疑怀疑上帝伊的应允，甲上帝伊对咱的迄款安尼的疼，咱伫遐怀疑，直到咱迄个就无法度去承接上帝伊要祝福咱的，咱佫一个真佫较上要紧的。咱相信了，咱需要开喙。开喙就是启动这个福气的这个源头。透过咱伫遐不断来伫遐来，咱的主这5个这个步骤，咱安尼透过安尼环环相扣，缺一不可，就互这个福气安尼会通安尼源源不断的、真畅通的安尼来流到伫咱每一个人的家庭，咱每一个人的生命内面。所以求主帮助咱，上帝伊早就已经备办好安尼遮个福气，伊要享受咱有平安的福气，伊也要享受咱有迄个喜乐的福气，也要享受咱迄个医治福气，搁要享受咱迄个丰盛福气，搁来真要紧的，伊要享受咱迄个有迄个永远活的迄款安尼福气。所以咱一个真要紧的，当咱知了，搁过来咱需要的就是祈祷。咱需要来做迄个决志的祈祷，伫咧咱的即个决志的祈祷内面，一个真要紧的，就是第一项，咱的迄个对象你有没有认清你的这个祝福的这个？所以，亲爱的天父上帝是一个咱祈祷一个真要紧的，迄个有没有祷告对？主耶稣伊伫咧祈祷，伊伫咧带领门徒教示门徒的祈祷内面安怎讲？我们在天上的父有没有？所以咱的祈祷嘛是同款，真侪时阵我同款嘛要搁一届来来勉励咱的兄弟，咱咧祈祷的时阵，
对象爱真正爱对。因为啊，真侪时阵，咱的祈祷会讲亲爱的主耶稣，咱的祈祷的对象毋对呢。主耶稣伊是迄个福气的管道，是伊要将咱的祈祷放到伫上帝的面前。所以迄个对象，咱应该祈祷是亲爱的什么天父嘛，是我们的天父上帝。哦，搁过来咧，咱一个真要紧的，咱爱咱的上帝。咱的天父来说多谢，讲伊遐尔啊疼咱，将伊的独生圣囝来赏赐予咱，为着咱的罪钉死伫咧十字架顶，哦，搁为着咱的义来对死哩来告我。这就是伫遐来宣告咱的主、咱的上、咱主耶稣伊怎样安尼为着咱的罪，咱就伫迄中间来献上咱对上帝的感谢。真侪时阵，咱咧祈祷的时阵，咱就是一直主啊，你着安怎？主啊，你着赏赐我啥物货？咱拢无对上帝无迄个任何的感恩。搁咱若要帮助咱的这好运的朋友来领受上帝，第一个就是教伊，你爱大声，你爱先感谢上帝。搁过来咧，爱甲伊讲对不起，是安怎讲对不起？因为咱过去因为咱毋捌咱的主，咱的上帝，咱无相信。至到咱得罪咱的主，因为咱无将咱的迄个，咱讲他射箭，迄个靶心无对准咱的上帝。至到咱伫遐安尼抢夺上帝的阳光，咱就伫迄中间来咱的主，咱的上帝来伫遐讲对不起，我过去我毋捌你，我无相信你，无遵守你的即个旨意，至到我得罪你。但我现在我愿意承认我的无完全，甲我遮一切的罪。了咧，请主赦免。所以一个真要紧的，咱第一个对准，再过来谢谢，再过来说对不起，再过来，后面才是我们的请求。请你赦免我，用着主耶稣的宝血来除去我的罪。我洗净我一切不义。我愿意来拍开我的心门，来接受主耶稣进入我的心内，做我的救主，甲我生命的主。当你安尼祈祷了，一个真要紧的，咱的祈祷，毋是干那照着咱家己的意思，是咱的祈祷是安那，是爱奉主耶稣的名，因为主耶稣是咱即个福音、即个祝福的即个管道内面一个真要紧，伊的进水场，咱所有祈祷照着咱的主耶稣将咱的祈祷放到伫天父的面前。伫遐讲，爸啊，搭你看我就好。主耶稣伊伫遐伫天父上帝面前，将咱的祈祷讲，爸啊，搭你看我就好，就安尼祝福遮个祈求你的人。上落尾阿免，阿免是啥物意思？就是诚心所愿。所以当咱伫咧对咱的福音朋友伫遐来带因祈祷的时阵，咱就是安尼甲伊教。互伊会通安尼，若知影伊的祝福来源伫倒位，搁过来会通真清楚知影，搁伊的祈祷会通透过安尼真正的领受到迄个上帝的祝福。所以弟兄兄弟，这是一个新的生命的开始。照着哥林多后书内面所讲的，讲所以若有人在基督里，他就是新造的人，旧事已过，都变成新的。所以迄个福气要亲像即个活水共款，他已经为咱备办好啊。那即个时阵，即个活水嘛要流到伫咱的生命内面，嘛要流到伫咱所接触到、咱所关心的即个咱的亲人朋友因中间。所以期待咱安尼来甲因分享，咱就要互上帝的祝福临到伫咱的咱所接触到的这福音朋友。因为主耶稣伊嘛安尼应允讲，我绝不撇下你，也不丢弃你。所以求主帮助咱，互咱真正会通照着咱今仔日咱所领受到这个十全大福，十全大补帖，会通来搁一摆来去想象，咱照着这个有药来帮助咱，要安怎来互咱的兄弟
咱所关心的人，互因有机会会通真清楚，也会通安尼真完整去接受着上帝的祝福，互因真正会通真清楚知影讲，即个福气的来源伫咧倒位，搁怪因需要安怎来做来成立因的罪，来接受耶稣，心内相信，就伊伫遐来开喙祈祷的时阵，搁伊祈祷就要有功效。所以求主帮助咱借着咱今仔日咱他所分享着，咱会通搁一摆来想象，伫咱的华人的即个文化内面，咱真介意即个冬天十全大补来进补，咱的即个信用卯即个十全大补帖，成为十全十美祝福。咱还阁会记得牧师讲的即10帖咯，若袂记哩请去甲干事摕即本咱家己毋若咱家己领受，咱也期待咱所接触到的人，你伫遐关心的人，互因有缘会通领受上帝祝福。咱期待咱安尼所做这小小的这小册子，会通成做咱众人的帮衬，咱会通来甲人分享上帝的这个祝福。第二，上帝祝福，那亲像水库，早就已经为着囡仔迄落伊备办要互遐个囡仔相信伊的人，安尼咱要怎样来得到即个十全大福？咱今仔日分享内面已经有对咱所讲起咱要安怎来？头拄牧师讲的，那五要是哪五要？第三，咱要怎样来将上帝即个十全十美的即个祝福来成做别人的祝福？搁咱决定要怎样做？求主帮助咱，借着咱今仔日所领受到，会通互咱真正，毋若咱领受即个阿伯拉罕的祝福，搁咱也会通成做万人的祝福。咱同心来祈祷。稳定的主，阮满心感谢你。主，阮透过即几礼拜。阮安尼分享来明捌主你为着世间人所备办安尼十全的即个大福，要来享受伫阮每一个人，甲着阮所接触到的遮个福音朋友，但恳求是阮的主帮助阮，圣神亲自来光照阮，互阮欢喜来去操练。互阮无搁再有任何的惊吓，乃是欢喜来人来分享，互阮所分享到的人，因会通来安尼清楚认捌上帝，知影伊主你是迄个万福的源头，搁欢喜来接伫咧即个福气的源头的顶面。互阮会通伫遐来承认阮的罪，来清除阮生命内面的遮个ทัก碍，互阮安尼会通有安尼真安尼畅流的即个水流，会通来到伫阮的心内。求主帮助阮，互阮欢喜来接受主你，来拍开即个福气的通。管道来清起阮心内，无搁再有任何的遮个阻碍阮领受最主你的福气。互阮若心内相信，搁会通安尼喙来承认，来备办阮信心的即个容器，来领受，来承接主你的福气伫阮的生命内面。主啊，上要紧，恳求主圣神帮助阮，互阮欢喜来开喙，来主你来祈求，互你的福气会通安尼源源不断来流到伫阮的每一人的生命内面。愿你的神不断来激励阮，检测阮伫咧开始的时阵会安尼真慌乱、真忙乱，毋知要安怎。讲了真好势，求主壮阮的胆，互阮欢喜
不管是伫咧阮12月13，还是伫咧以后的逐个日子，当阮安尼甲阮的即个亲人朋友甲着阮的厝边头尾，阮的公司的同事，当阮听见因心内有安尼侪因安尼心内迫迫搅扰因的代志，主，阮就伫迄中间来将主你的即个十全大福来安尼甲因分享，来祝福因，互因也有机会来领受上帝的祝福，成做上帝你的儿女。阮搁一摆安尼献上仰望、恳求、祈祷，拢上个主耶稣基督圣名，阿免。即时咱要来吟诗回应上帝的话，圣诗537首，迷路的人着行倒转，请起立。徛伫同心用使徒圣经来告别咱的信仰，请。我信上帝，全能的父，创造天地的主宰。我信耶稣基督，上帝的独生子，咱的主，伊对圣神投胎，对十字女玛利亚出世，伫本州壁倒林内受苦，顶十字架死，埋葬灵府，第三日伫死人中复活，上天，打全的上帝的大名。伊要对遐过来审判活人甲死人。我信圣神，圣国公堂的教会，圣道的相通，罪赦免，肉体过活，永远的活命。阿免。请坐。即时咱来奉献，请方美珍执事、曾子祥执事来书献。
这是咱同齐来读本周的经句，记载伫雅各书第1章第17节。咱做伙来读，请。一切美好的赏赐，甲一切完全的恩赐，是对天顶光明的源头所赐。伊无改变，嘛无天体当世引起的影。雅各书第1章第17节。这是咱来迎新报告，伫报告的大先，毋知今日有新的朋友伫咱中间吗？好，若无咱来看报告事项。第1点，本主日是大降节第1主日，为本主日开始，每一户有送一份2026年的月历，请兄姐礼拜结束了会当为头前的招待道遐来领。今日礼拜结束，嘛要调开中集会。第2点，12月13日下晡2点，伫家乐福的圆梦广场，就是伫新月广场的地下1楼，有圣诞舞会活动，欢迎兄姐邀请你的朋友做伙参加。第3点是12月21日，迄个主日是圣诞感恩礼拜，若有要洗礼的兄姐会当甲干事提申请表，报名安排上课。第4点。12月30日暗时7点有岁末年终感恩祷告会，欢迎兄姐来参加。若有要分享见证的，请冯燕云姊妹来报名。具体消息的部分，咱来看第1点。更生团契有举办天使树的活动，目前阁有经费欠缺，请兄姐来关心大道甲奉献。其他的部分，咱请兄姐家过目。后一周的事项名单，甲顶周的聚会概况、会计报告，也请咱家己过目。老师有要补充的吗？好。这是咱做伙来吟圣诗394首，这是礼拜伫要煞吟诗煞，请林牧师来祝祷，请起立。愿平安的上帝，家己互恁一真正胜。各愿恁的心甲魂以及身躯，伫咱的主耶稣基督过来时，拢得到保全，无通嫌。调恁的是信息，伊也要正义。但愿主耶稣基督恩典，天父上帝疼痛，圣神的相通，甲恁正人三个伫地，对即时直到世间的落尾。阿免。请坐，灭道避讳。